说到领袖之争里最强的男人，我想大家一定都不陌生。平头卡车，身子酷，威风八面，擎天柱，他就是汽车人里的顶梁柱。威震天，滚开！论起点，擎天柱绝对是变形金刚中的异类。别人威震天好歹是决斗场里杀出的战神，冲云霄也是巨狰狞里的龙傲天，可他们都纷纷败在擎天柱这个图书管理员手下，一切只因这货的开挂堪比3级跳，刚被长老院改造觉醒就能鸟枪换大炮，拳头一伸就能搞出一把镭射枪。常规霸天虎在他面前就跟砍黄瓜一样。更恐怖的是柱子哥的升级那是一波接一波，打不过威震天，元始天尊就送来能源宝，破旧机体直接秒开仙人模式，更是被其赋予擎天柱之名。要知道变形金刚里天字辈那都是传说级战士，星辰剑一到手更是恐怖如斯，吓得老威都只能连滚带爬。而更可怕的是天骄之锤的升级，当时汽车人同胞全员被俘，威总更是觉得已经大局已定，庆祝的酒都已经开好，可下一秒一辆会飞的半挂就这样冲了过来，对着他就是一顿拳打脚踢。这波操作不仅看得红猪猪目瞪口呆，就连老威也被打得一脸懵逼，什么玩意儿就打得自己节节败退。而那冒完火的加特林更是一顿突突，这简直堪比爽文男主，就连通天晓都秒变小迷弟。长官你好强悍！而到了第3季对抗宇宙大帝时，当时威震天被宇宙大帝代打上号，战力直接飙升到无敌之境，就连龙傲天也不是一合之敌，汽车人部队更是被打得溃不成军。眼看地球就要凉凉，擎天柱二话不说直接开干，一套连环计就将宇宙大帝成功驱逐。这波兵不认血简直堪称战术巅峰，对比威总这种莽夫简直就是降维打击。而柱子哥的战斗智商更是在领袖之争中多次展露，在火山决战时明明一开始处于劣势之中，但他却能精准找到威震天的弱点，再用星辰剑直击其要害。面对冲云霄的恐怖蛮力，坚决避其锋芒，不与其硬碰硬，再用天骄之锤的力量压制对方，主打一个灵活多变。说到底，擎天柱能成为领袖之争里的最强，靠的不仅仅只有蛮力，更是绝对的信念，从始至终都以守护贯穿全局。他对威总一直都处处留守，刚开始更是对其多次放水，直到看到对方连小孩都不放过，这才真正的火力全开，毫不留情。面对塞伯坦危机，他也能舍生忘死，甘愿牺牲自己来完成救赎。这一刻恐怕就连身为敌人的老威也不得不心服口服。当然了，威震天打死也没想到自己明明拥有更强大的军团，也掌握了堪比无敌的黑暗力量，却就是打不过平平无奇的图书管理员。答案其实很简单，因为擎天柱的强是多方面无死角的，毕竟能把卡车开成战力天花板，从古至今也唯有柱子哥一人。